温哥华警方警告公众，一名高度危险的性犯罪者再次被释放，并且定居温哥华市都会区的小伙伴们要再次提高警惕。政府又一次把风险和监督释放给社会，让纳税人集体承担。大威德天天晨报，2025年9月23号周二，北岸空调问寒问暖。令政府尴尬的是，这个家伙今年5月份才被释放就离开监督居所，警方花费了几小时才将他逮捕。不仅如此，去年他被释放后竟然剪断脚踝监视器逃跑，引发了为期10天的追捕，最后是因为外面太冷了而自己自首。南方邻居的特勤局大阵仗拆除纽约地区的一个隐藏电信网络，以应对联合国大会期间的安全隐患。在近150位世界领导人准备抵达曼哈顿之际，一些私人系统可能在纽约市最脆弱的时刻瘫痪手机信号塔，干扰911报警电话，甚至瘫痪整个网络。温哥华都会区的无家可归者人数继续攀升，今年3月份的最新统计数据出炉，达到5232人，比上一次2023年的统计激增9%。这个数据反映的是愿意填写调查表的人数与真实的街友人数还有很大差距。据央视网报道，今年第18号超强台风华加莎正持续向中国华南沿海逼近，预计9月24日在广东沿海登陆。9月23日，广东多地持续滚动开展监测预报预警，根据台风动向，适时启动停课、停工、停产、停运、停业措施，并转移群众，开放庇护场所等。尽管秋老虎还在肆虐，北岸空调入冬供暖检测活动即将开始，小伙伴们可以在西北温各群报名接龙。由 BCIT 专业培养认证的工程团队将为您和家人度过一个暖意融融的舒适冬季，保驾护航。今天就拨打电话2368637766吧。大威德天天晨报由大威德登山队社团和德国 PM 全效营养素 Niki 团队特别支持播出。